10月4日晚，第23届釜山国际电影节在海云台开幕。韩国演员张东健、玄彬、南柱赫、李奈映、金喜爱、金海淑、秀爱、韩志敏、少女时代崔秀英，中国演员黄渤、王迅、张艺兴、李现、赵雅芝、梁咏琪、白百合、邓秀文等多位明星踏上红毯。据悉，此次釜山电影节历时10天，将展映多部世界各地影片。搜狐视频韩流第一线韩国报道。